Hello， 小伙伴，今天我们的吃饭故事来到了东北的齐齐哈尔。那么故事的开头呢，要从齐齐哈尔铁峰区路边这么一个不起眼的建筑物说起。你看着这是一个破圆楼子啊，上面还写了一个咱们什么玩意儿的广告，但是其实这是一个当年驻扎在这里的日本516部队的一个炮楼。往里看看。如果你从这里面这一侧看的话，就能看到这是当年的这个炮楼内部的样子。两边这还留着一个，这是一个炮弹壳吗？这我不知道啊，知道小伙伴可以在弹幕上说一下。我右手指的这一侧，其实原来是有一个炮楼的一个入口的，这么看，但是它现在给封死了，这应该是后来给它堵上了，所以是从这儿这个地道走下去啊，可以走很远很远的路。哎。这就是当年日本的这个516部队在这驻扎的时候，在路边修的一个炮楼之一。这个地方你在远处看，不经意可能会以为它是一个废旧的破烟囱，但是你走近了，你会发现这里其实是当年侵华日军516部队的遗址。这烟囱原来是干啥用的？它这是防空工程，但是说那老百姓知道这东西是保护，大家就保护点。对。哦，好的。让人来小孩过会也是危险。过去的这80多年的时间当中，这里曾经做过这个玻璃工厂，然后也做过工人的这个宿舍，而且在这段历史时间，其实我们对这儿的情感是非常非常憎恨的，所以有人来破坏过它，来摧毁过它。但是现在我们把它保护起来，这是一个让我们警钟长鸣的地方。这个楼有说它是之前的516部队那些日本鬼子的宿舍的，但是具体是什么我也无从得知啊。当年他们都在做哪些事儿呢？我给大家举个例子，比如说他们会研究芥子气啊作为毒气弹，然后他把当地无辜的中国人抓过来，然后关到一个小屋子里，把这个人和鸽子放在一起，开始给他在这屋里放这个芥子气，然后他要看鸽子是什么时候死的，然后这个人是什么时候死的，死的时候这个人是什么样，大概有哪些状态，这就是他们做的事儿。所以731部队是细菌战，516部队是毒气战，这是臭名昭著的两个部队。这都知道齐齐哈尔是公认的啊有名的国际烤肉之都，但其实齐齐哈尔的江桥是咱们中国对日抗战打响第一枪的地方。这地方有这么一面墙，叫这个手印墙，是在这个和平广场上，他们收集了来自全国各地的那么参加过对日作战的这些还健在的人的手印和他的名字。然后我们今天也在这个齐齐哈尔，其实费了好大劲找到了一个老爷爷。这个老爷爷今年已经90多岁了，他小的时候参加过抗联，打过鬼子，然后还参加过解放战争。一会儿啊，咱们就去他家看一看。这位老爷爷他13岁就在这里开始，就在齐齐哈尔本地啊开始参与抗日的工作，13岁，然后今年他94了。啊，他就在这小区里住啊。我们联系到他的儿子，他现在跟他儿子在一起，我们过去看一下。哎，你好，哎，你好，您坐，您坐。哎呀，我们来看看您，看看您，看看您。老爷今年94岁了，哎。他看日也属于也是小，
比较穷嘛，那日本侵犯这什么啥吃不上，他就跟着人家，那才像游击队似的，应该是咱东北这的。他给人地主家放猪，他一瞅这打仗，也不给人放猪了，这10几岁家穷，给人家提了点东西啥的，那些就属于根子。完了，就是日本子一倒台子，他就参军了，他就正式参军了，14吧，好像应该是他小。革命军人证明书，高凤元同志，1945年加入人民解放军，39军25师344团2营机枪连副班长。这是你的吧？没这些就没我们今天呀。等于咱老爷子真的是戎马一生啊，从抗日一气干到抗美援朝，净当兵了。哎呦，其实老爷爷现在完全不知道我们在说什么，因为他耳朵是听不懂，对，而且他小脑萎缩，他可能想说也说不出来，他就只能这么默默地看着我们。但是，真的这充满敬佩，他从13、14岁给抗联抬机枪开始，一直干到38线。这太厉害了！解放东北纪念，解放华中南纪念章，和平万岁！抗美援朝纪念章，1953年10月25日。我有时候他都不认识，到这屋。他都不认识。我说我是谁呀？我不是老儿子吗？那你领我回家，要回江桥。我说你江桥那个房都没有，啥也没有，你回江桥干啥去？你就搁这待着呗。向您致敬。这不也想继承爷爷想当兵吗？你是今年考大学了吗？今年毕业。今年毕业。你要去当兵？你去报了啥兵种？报的是陆军。你说女兵陆军可不好选。体重好像超1斤呢。不是，咱当镜头前咱不行说这个。拜拜。哎呦，起来了爷爷。拜拜，你不用送我们了，不用送了，拜拜。爷爷再见啊！爷爷身体还是好啊。爷爷再见。身体好，身体还是好。拜拜。高爷爷日思夜想的江桥，距离齐齐哈尔市区驱车需要1个半小时。这里紧挨着嫩江，从清朝开始就是蒙古族聚居的一个小镇，在蒙古语里称为哈拉尔格，意为黑色的伢子。老爷爷的戎马一生就从这里发端。因为这老爷爷说他是江桥人，所以今天从他家出来之后，我们驱车大概70多公里，到了下面这个江桥。一进他这个老家的这条街，这路边这进来就立了这么一块碑，上面写的就1931年9月18日，日本帝国主义发动9·18事变，然后1931年11月4日。马占山指挥了著名的江桥战役，
与日军激战半月，终因寡不敌众，被迫撤退。江桥战役打响了东北抗击日本侵略者的第一枪。所以我觉得，如果不是这个镇子的街口立了这样一个碑的话，你现在放眼望去，这个镇子上真的就是会特别的安逸，然后特别的美好，跟我们今天的故事会完全不同。所以我现在特想在这镇子上就这样随意的逛逛，就跟大家聊一聊。其实这就是这个老爷爷生长和走出来的地方。你想想，在他的童年，他大概他出生的时候，他可能才刚几岁，然后就已经开始打仗了。然后他8岁就开始给人放猪，然后10几岁就开始给抗联去抬枪抬炮，然后这样一辈子，哎。发价回收做手机，鹅腰毛做手机，换菜刀、换剪子、换澡盆，做电瓶、做摩托车，磨机子练钻，同学们会考起来。江桥这边最有名的就是炖鱼啊，炖的这个江里的鲜鱼。说这个老爷爷原来这个能吃的时候也特别爱吃这鱼，所以今儿就在他们这个老家啊，那随便找那么一家，我们过去尝一尝。你看这沿途这都是各种鱼馆啥鱼啊，铁锅炖江鱼啊，这就整上了呗。对，这就开吃，马上开炖。哦。哎，这个鱼我得给你挡着，哦。别它还活着呢。哎呦，好家伙！哦。江椒的鱼特别爱活。这是多少花卷啊？我去，26个花卷，是26个吧？咱一人最少得5个，因为最……好，哎呀，这花卷都吸了这个鱼汤了。这个香啊！哎呦，我跟你讲，我不太爱吃面食，这花卷蘸着这个，这个汤挺咸的。这个鱼啊，这终于接锅了啊！这个就是刚才当这个锅盖掀起的一瞬间，然后这个花卷从那里面一个一个溜出来的时候，我跟你讲，我就已经受不了了。这个鱼都炖烂了，你看，好家伙，嫩的，好家伙，这蘸着汤，这嫩的啊！哦，哇，好烫好烫好烫！这鱼炖的就是超烂，你知道吗？这入口就跟化开了一样。只有在东北才能吃到，你知道吗？就这个，但是你吃了就必须得配花卷了，就咕嘟咕嘟咕嘟一锅烩，你知道吗？就，你要这么吃又是什么感觉？把那个冻豆腐这个煮透了之后，它里面吸满那个汤汁之后那个感觉。来口粉条。呦，你看，你这就能看出来，它其实它这个汤里边，它那个五香面加的特别足，所以它那个香气它是很重的，很浓的那个料香，那就是典型的这是吃东北菜，啊，就是也没有什么特别精致的这个烹饪啊，就咔咔咔咔一顿整，那就贼猛，就那种感觉啊。豆腐啊，这豆腐是最早下锅的一批啊。那就是越煮越筋道那种。你看它像它入口之后啊，它跟这个鱼肉发生了这个鲜明的对比。这个鱼肉是啥？入口之后啪呲溜它就散开了，但这个豆腐入口之后反而很筋道，吃起来其实就一个字儿，那就是很爽，是吧？你最爱吃哪个菜？你最爱吃粉条？我也觉得粉条好吃，真的。你除了粉条，你爱吃鱼吗？爱吃啊！你要吃一口吗？这是老板赠送的一盘啊，这叫河蚌肉啊，说也是这个嫩江，
周边他们常吃的一个特色菜。这么一看，感觉像炒那个牛肚一样。我觉得这个就是配个酒啊，这个下酒特舒服，是吧？我说的对吧？是吧？你多大了呀？你6岁了呀？你怎么长这么好看？你看这小姑娘，这就是就稳得住了小姑娘。你看我那么一夸她，人家就毫无波澜。然后我就看她那个眼神，虽然是个6岁的姑娘，她看这个眼神，你看她说，继续你的表演。这个孩子挺有个性啊。因为这个天已经黑了，我们就抓紧这一起把这锅吃完，就返回这个市区了。其实今天真的挺意外的，我们只是去见了一个老爷爷，然后这个老爷爷他的家乡在这儿，然后因为他腿脚不方便，家里人不方便带他回来，我们来到了这儿吃到这锅鱼。然后我相信他如果真的看到他的家乡现在是这个样子，而且是这样的安静祥和的话，他一定会非常欣慰的。想想如果没有他那一代人8岁开始给人放猪，然后又给人去打鬼子，然后有他那一代人的付出，可能就没有这一代人现在这样一种宁静祥和的生活。所以真的就是在历史和现实面前，每一代人的宿命可能是相同的，但是每一代人的历史的任务有可能是不同的。我是谁呀？我是谁？还是2呢？你是老高子。那天走的时候，我们拿手机拍下了江桥镇的样子，发给了高爷爷。回看他的一生，历经磨难，荣誉满满，最后脱下军装回到老家，又成为了一个普通人。他儿子说，老人家身体好的时候，最喜欢给楼下的小孩讲打鬼子的故事。只可惜，今天我们只能听到他儿子的转述。我想，如果时间留情，大概高爷爷会有很多话想给我们讲。生命就是这样的传承吧，一代一代的人揣着一样的彷徨与迷茫，经历不一样的磨难与挑战，最后又回归到一样的平凡。这期间的数十年，他们努力在为后辈营造力所能及的港湾，而在时间轮回里的人们，唯有记得来路，方能找到归途。向我们的父辈们致敬。我们看完您之后啊，就来江桥这边了。您可以把这段录像啊发给爷爷看一下，这就是他日思夜想的地方。谢谢你们，你们有心了。